阿姨们买鱼吗？哪有鱼啊？就是您要了，我今天就去钓去。我是先交钱后交鱼。你把货看到的人家在买鱼噻，但是我把钱交你，我也不给你xử理啊。你钓摸鱼啊？桂鱼。桂鱼啊，多高一条桂鱼啊？但是我是先交钱哈。啊？我要先交钱的哈。我跟你楼给我交钱拿的。啊，您是要跟我一起去钓鱼吗？是的，我的线摇，交钱一手交钱一手交货。那我还得拖着您过去。那算了。钓的摸鱼啊？桂鱼。30块钱一条。哎。你几重啊？1到2斤的。1到2斤。我给你几个钓啊，我干这了。啊。咋今天都要跟我一起去钓了呀？我是钓鱼的。你要一条吗？您是哪里的？就这里的是吧？我是下午5点钟把鱼送过来了的。好嘞，你今天帮我开单吧。哎呀，这怪不我要买。我在等你的看。好，你先扫我一个哈，30哈。要2条 ，OK， 可以。你选择相信我就对了，我的鱼可好了，可大了。别个有没有领导你？领导上是你的了。突然火药味十足。我看你巴着都很呢。没事。你现在没有鱼吗？现在没有鱼，你找我预定。我可以尝一个吗？你买不买呀？我要尝了好吃我就买。可以尝一个。那要尝一个哈。不要多2块。好吃。要买鱼吗？30块钱一条啊。1到2斤的桂鱼。鱼呢？鱼就是您要了，我今天就去给您钓，下午把鱼。你要买鱼吗？我昨天钓了只。什么鱼啊？草鱼、鳊鱼跳的。哎呀，可以，我们钓的钓法不一样，您是手竿钓的是吧？手竿10米的长竿。哦，是的，您钓的鱼我钓不起来，我钓的鱼你们帮我钓。老板们要买鱼吗？现钓的桂鱼，可新鲜了。卖桂鱼，现钓的桂鱼只要30块。你能把我家给钓鱼了？那不行。今天那不行。我在我还是给他我晕的嘛，我加了了。这个鱼没了，我还叫你给你送碗关子里。钓的什么鱼啊？桂鱼。桂鱼3份有几大呀？1到2斤的，1、2斤的。搞一条。搞一条吗？但是我是先交钱。先交钱。对，下午把鱼给您送过来。可以。哎呀，大姐，我跟您说，您相信我就对了。这是您的摊位吗？哦，好。哎，对，那您在哪里啊？你就送他在这里也可以啊。也送他这里。好，那你们2个就1人1条，好吧？好，可以，好。那我付给你。好，那我下午就直接跟一起哈，2条哈。好 ，OK， 可以。好，祝你生意兴隆。今天真的是碰到好多人要跟着我去钓鱼，怕我钓不到，或者说怕我是假钓鱼的，怎么可能呢？是吧？走吧，我要去钓鱼了，我要买点枣。哟，还是来买的？那必须的。你走吧，在哪里看？好啦，可以了，好了哈。大哥，我今天已经卖超了。你加一条。那大哥，我先说好，我今天万一钓不到，那我就只能给您退款了哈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去钓鱼去了。对，好，走啦。今天我们来的是小湾公路基地，然后这边基地我来的次数比较小，这算是第2次。它这里今天放的鱼个体也蛮大的，都是1斤到2斤左右的鱼，所以呢，看我们今天钓的怎么样吧。我说你直接动作。好，这次跑不掉了。哇塞，这点子有点大。我的鱼跑哪里去了？大哥。有点远。然后可能帮我抄一下。来，帮我抄一下。谢谢。我这确实飞不起来呀。他怎么飞的？哇，怎么能有先见之明搞个超啊？你看这个鱼。
我放这个现在可以吗？一下拧上来了。谢谢。拿走了呀？这谁呀？啊？有吗？干线的。那线绑的不行，你看全是虚的，我操！这完了。什么？提前了。就开玩笑，我给你帮请到走了。还好不先赚钱到哦。我的鱼还在。上线的鱼还在吗？是的，我炸线了。在哪里啊？你的线。打远一点。你打好歪哟！你打好歪！到我的线下了。哎呀！土豆吗？萌萌？不是啊，就踢尾。我不会钓土豆。你说的？我用的是自由。哦。哇，这个我能飞吗？能飞。啊？能飞收短一点，线收短一点，还抽短，还抽。好，飞出去。哦，这个可以。好呀。你看着点啊，这个小死出去。哇，又做了啊！丢了，那小孩晓得，那压的啊，那压的在那边，处理小孩的。迷迷糊糊的又中了一条鱼。好，现在就这样，可以脚抬起来。哎，好，那正好，我就不用进去了。哎，是的。哇，你好可爱，眼睛好漂亮。小鱼。给你捞一条，好多呀，是吧？这可以吧？这个，对。哎，您过来了。哎，我刚给您妹妹打电话了。哎，好。他中午要回家。哎，这是买的鱼啊？哎，对。哎，是什么鱼啊？桂鱼。拜拜。好，您再切个袋子。我钓的，耗一下，我怕钓的有桂鱼。对。啊？是的。你看你在哪里去？你买餐吗？我们这是早上预定的。对，老板们预定的。这还要预定？对，是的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谢谢。现在没有了。哦，对，这个都是老板们订过的。Hello。到了，有几条啊？就今天卖几条就掉了几条。哎，它会这个你不能用手接。对，它会咬你的。这是那个鲫鱼是吧？桂鱼这是。多少钱两？这是老板们早上订的。这个给我。差不多今天的鱼都。这个拿一个。啊？好，谢谢。再来我再买。好，谢谢支持，谢谢老板们支持。好，祝你生意兴隆哈。好，拜拜。这个个体的也好吃。你看我晒好，可以。防晒做好呀，防晒做好就行了。好，谢谢您的支持。下次来还是我们。
好 ，OK， 好，拜拜拜拜。